今天挑战潜水到明天天亮，看能赚多少钱。走，出发！这里看到了一只兰花蟹，不过水有点深。下潜，拿下。哦，它还咬我。这个石头洞里有只中等的石板啊，比较不好拿出来，单手的话还要拖出来。拿下，个头不错。像这种呢，我单手就不能搞定了，我得放下手机，双手抓才能抓到，只能给大家这样拍一下了。这个是珍珠斑，野生情况下是不能繁殖的。这一条可能是鱼苗的时候跑到海里长大的。这是一条比较傻的金拱鳗，不像别的金拱鳗。这一条比较好抓。见到了一条海鲤鱼啊，这个鱼香煎，我喜欢吃，味道不错的。这是一条尼姆。这种鱼一般来说都比较傻。又是一条，拿下，个头还不错啊。再来一条啊，这条个头不错，等待机会，出叉，拿下。这条海鲤鱼比刚刚那条大，收了。哟，这只兰花蟹大，从背后摁一下，收了。你们看到这只老虎鱼有没有？跟石头一点差别都没有啊！这种鱼有毒刺啊，大家抓的时候一定要小心。这是一条会叫的鱼，来，大家注意听，这就是它的叫声了。今天是一晚上都在抓鱼哦。这条金拱鳗个头不错，收了。又看见了一条，给我等着，我先换口气。哇，这条更大啊！这种金拱鳗也有毒刺，大家抓的时候一定要小心。又是这种石斑啊，单手搞不定的，只能这样给大家拍一下。哎呦，这里有一对螃蟹在秀恩爱，拿下，再把母的挖出来。哦，抱歉啊，打扰你们了。这里有一只青蟹，个头不错，但是不太好抓，我怕它咬我，跟你拼了。这种海里的青蟹普遍来说都不是很肥。兰花蟹，拿下，跟它纠缠一下。哎呦，咬到我了。小面包蟹，拿下。两只水母挺好看的。这是我们浅海的鱿鱼啊，我们这里叫做鲼，有些地方叫做鳙。这只是我潜水潜的这么久了，从来没有抓到过的东星斑啊，不过个头不算大，比起那些小石斑来说，个头可以了吧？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好看吧？是粉红色的。今晚的兰花蟹挺活跃的啊，又是一只，咬到我了，疼了大哥。再来一只，拿下。这只不是很肥。又来了，又是一对秀恩爱的，一手双蟹，拿下。这是一只青斑，哎呦，好像插到鱼漂了，一只冒泡，拿下。哇，这么大，差不多都有1斤了。看一下收获，不错。天也马上要快亮了，回家了。好了，今天就抓了这么多，等下午了嘛，拿去卖，看能卖多少钱。我先冲个凉。卖会不会污染卖？哎，喏啊，咱附近就食啊。哎，多咧。多少钱？哎，我给弄好了卖啊。哎，弄这个。哎。一条珍珠，一条东星。直到我听见你的声音，我确定是你和你出锅蒸鱼豉油。带来了亲切的消息。这货真有人写的，那么对我就安尼。哎呦，我弄煎下坡啦，这个母怎么来的不吃？真的这母啦。那咁有時嗰啲佢就鳥嘅，話啦就是喐佢就鳥嘅嗰隻。誒，這解對我食嘅啦，嗨。真香。我見到對我咧打鼻子，我一邊打急食啲邊我
该能弄点那就话就卖。弄啊，不用你做话咧，卖我啲婆下共都够稀水啦。打起来好啊，侬阿个活动啊。哎，你做话。